00年化工女生上中班，还有个早家核桃没吃，好久之前买的锅贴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算了算了，吃两口樱桃压压惊。今日份接着自律还债，吃饱喝足就开始精装修了。不是，我的胳膊怎么这么重啊？还是换件有袖的。下次我要尝试一下卷发，给我卷一下。今日份 Ut 走了一半，发现没有拿车钥匙。干啥车？你要干什么？一个人开车的时候总是这么的小心翼翼。好久之前买的锅贴走，还有一个这后备箱有点害怕。碎肉鸡，纸也得带走。拿走。咱也不知道这是啥。当时用的脚垫子，现在也用不上，先放我家里吧，万一以后呢？哈哈哈，这就是我，什么都舍不得扔。完美。买车的花已经快枯萎了，还是香的。然后在这个箱子下大油回来，我到时候把这包装一拆，然后装到塑料袋里。自助洗车。太热了，太热了，我要吃一个鸡腿。还没结。顺便兑上几张吃饭的券。热死了！啊，太……午安，睡觉。外面好像要下雨了。我今天早点走，上次就是把我淋了。人总不能吃一堑，再吃一堑吧。吃两口，太饿了。不是，你在这边吃边算热量是吧？哈哈哈哈！桂花味的垃圾袋也是挺洋气的。还有个早家核桃没吃，下次吃。快递发回我大陕西。又下雨了。刚洗的澡，刚化的妆。我到了又不下雨了，哎，我真服。凌晨3点下班回家睡觉了。